16年前，我们一人、一龙、三头妖魔，受众神的委托，去西天极乐世界拿取奇迹。唐三，天界的家伙们，悟空，别，这不是玩笑。露出破绽了。再变罗一剑，摩天大棒。 妖猴，休怪老夫出手无情，天就是正义。师兄，这大师兄，现在只有一战。师傅打，我们就打。尝尝老夫的怒火吧。 天宫的秩序，遵命。还不肯消停吗？来，回魂宗死去吧！天诛！如果这是梦。 剑无虚发，想听一下本王的鼓声吗？ 我曾对小雨立誓，要用性命来守护她，绝不把她交给别人。
我也要出阵，是我的过失，差点就铸成大错了。你以为能躲得过我的剑影吗？ 南天法阵，苏醒吧，冰龙魂！敢来北海塞，是不能再谈了。 我也要出阵，是我的过失，差点就铸成大错了。迎接你的死期吧！你以为能躲得过我的剑影吗？ 我要送小雨力士西京，用性命来守护他。绝不把他交给别人。我要送西京为西天极乐。 刀山和火海，你会更喜欢。